我妈就常护我妈说你不准再这样子用你的喉咙，因为会受伤什么的。可是那没办法改变，因为是天生的嘛，所以就变成是我晚上要睡觉那一段时间，我会咳得超级厉害，而且我咳到严重是突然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呼吸，然后你起来之后发现就是你要么就是鼻涕卡住，要么就是痰卡住，让你呼吸变得不顺。对，所以我很常有时候醒来是因为真的被卡住，然后就吓醒，然后然后吐出一口痰，就真的是会变成这样子，好可怕，很可怕，是真的卡住，而且最近很明显，就想说是不是老了，就是我好害怕有一天会不会卡住就这样走掉。你想太多了，可怕哎，痰卡住是真的蛮恐怖，而且很浓。其实刚才有提到说小朋友不会擤鼻涕，记得小朋友如果要擤鼻涕的话，跟他讲嘴巴张开擤鼻涕。对，要把嘴巴要张开擤鼻涕，万一你鼻子塞得太厉害，你嘴巴不张开，你硬擤鼻涕的时候，那个气压会冲到耳朵，会中耳炎，会觉得不舒对，服，甚至有可能会引发耳膜的受伤。那刚才今天提到说，躺下去就咳，基本上它有可能过敏咳。可是如果说鼻涕倒流的话，倒流到一个程度，可能拖2、3礼拜之后变成鼻窦炎。对，我那鼻窦炎之后，我告诉你，它那个鼻窦炎的鼻涕倒流，那个鼻涕就会出现像强力胶一样的那么黄，它就不会是很白的。这时候你就只能拿卫生纸沾水进去里面，把它慢慢转，就会转出这样一条整个黄色的。所以说那样子的话，已经开始有鼻窦炎的现象之后，基本上他光看医生、洗鼻子、清鼻子、吃药，可能都要2、3个礼拜。你不要讲小孩，大人因为我很常鼻窦炎，然后而且鼻窦炎起来其实是会蛮痛的，对，蛮痛，因为这上鼻子不舒服，对，然后痛起来严重起来又牵到脑头，怎么都然后闻不到味道，很不舒服。然后真的是你要擤，用力一擤也擤不出来。对，然后呢，你擤完之后。想说，是不是擤干净？就你一这样子的时候，怎么后面又有鼻涕？有震动感，就是一个源源不绝的鼻涕。对，像我小孩他才1岁，他就是不会张嘴擤鼻涕那种，所以我就曾经帮他用嘴巴把他的鼻涕吸出来。不是吸鼻涕吗？可是那时候真的紧急的时候，你就只想赶快帮他清出来。然后我老公就说又没关系，胡适的妈妈也帮他吸过啊。那是舔眼睛吧？对，人家是舔眼睛。他就跟我洗脑，我就觉得好像也。朱自清是剪橘子，你不要那边他有记错了。对，往脸上贴金。所以后来他弄出来有比较舒服一点。就那我真的用嘴巴帮他吸出来之后，他就通了耶。然后就换你感冒啦。真的吗？我没有吃进去啊，因为细菌不是就这样从嘴巴里面会这样子跑过去。基本上啊，这些都 OK 啦。那如果说你的抵抗力好的话，说实在，你这样去吸它不会有事啦。所以你可能真的用力吸，可能会把那一坨鼻涕。那你只要吐掉的话，基本上你都也还好啦。所以为母则强，妈妈伟大就在这个地方。没办法，我还是跨不了那一关。可以请问一下，帮小孩拍痰怎么拍吗？因为我每次把他拍到他5脏6腑都快一起散了，我也拍不出来。那表示 Grace 妈妈，你小时候没有帮过小朋友拍那个？就是吃完奶不是要这样拍吗？跟那个是一样的道理。对，都是一样的道理。2餐之间，你有空就帮他拍，因为最主要是靠一个叫物理震动。那甚至如果说他真的鼻涕很黏的话，你把他冬天嘛，你到浴室去弄个热水，不是有那种炊烟袅袅吗？或是有蒸汽的时候，这时候你让他吸那个蒸汽，所以顺便帮他这样拍的话，他那个痰就很容易，对，他的痰就比较容易咳出来。这些都是照顾小朋友的技巧啦。是，注意那个拍的时候不要拍到头顶，拍到顶，他长到难相处。拍到顶，谁会拍到顶？小补充。你车到了吧？没有交车吗？没事。对，制作人那一叹气有够大声的，其实拍到底蛮好笑的。谢谢。然后我的咳嗽呢很经典，就是我想可能现场没有人抵过我的时间，我大概有咳了4年这么久。哇，你肺还在吗？对，小孩国中都毕业了，很可怕。然后如果用程度来分的话，刚刚有分白天咳跟晚上咳嘛。如果白天咳我是6分的话，我晚上咳大概有9分。晚上比较咳，就是你一躺平的时候，它那个冷空气因为跟你的呼吸好像是平行，所以它就会灌进去嘛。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我生了老2要生老3的时候，就大概是已经咳2年了。那我也是因为生老2
感冒一直没有好，所以一直在咳。好，然后生老3的时候呢，大家都知道产前都会准备什么产包啊什么的，我不是，我就是准备枇杷膏，然后雪擦果，然后什么什么喉糖，因为我很害怕生产完在恢复室还有在在那个产房上面的时候，那个冷气你吸进去，然后你一直咳，你知道有多痛吗？就是你那个伤口它，那个很可怕，对。然后我的麻醉一醒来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会不会咳嗽，因为太痛了。然后整个过程就是这样咳到我们家小朋友。老3已经现在3岁，我是前半年才好的。你是说突然就好了吗？前半年，孩子长大就好了。巨精前半年才好，巨精前半年，夸张哎。对，然后好险我好了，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，你咳嗽很不方便嘛。对。然后我那天来录影的时候，对面还有一位小儿科医师，然后我跟妈妈们在聊天，那有的妈妈还怀孕要生产，然后大家家里都有幼儿，我就咳到一个不行，我就很不好意思。然后那小儿科医师看着我就一直这样。生意上来了，来，健保卡拿出来，好尴尬的。你现在咳嗽真的很容易被人家对，很尴尬哎。那你后来怎么好的？我后来就是试了很多的方法，就是中药补汤，然后什么都试了，然后吃了很多罐那个粉光参然后一直到是因缘际会遇到一个医师，然后那医师呢，他给我用了一个扩张剂。是气管扩张，对，它就是想办法让你的肺部不要这么敏感，然后处在一个拉长那个敏感的时间，让它可以稳定一段时间，然后你慢慢去修复它。那支气管扩张剂也是可以常用的吗？应该说 Grace 你的症状就是支气管过敏啊。医生给你的用药，应该说那个喷剂里面会有2个成分，一个是支气管扩张剂，还有一个它有个低剂量的类固醇。我基本上应该说会咳到那么久以上，一般来说你的真的是再让你咳下去，你就是叫气喘的啦。算你运气很好啦，但是你身体一定要好好保养，不然理论上这个状况应该还是会再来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因为我也是会像他这样子但是我就不敢喷那一个啊。就是支气管扩张剂，吸一下那个。因为我后来发现说，每一次的咳嗽都更难好，然后呢，就最后有点要喘起来的那种感觉，但是都没有喘起来。这个时候我一定要特别强调，如果说你有被医生诊断出，不管是你的小朋友或是大人有气喘，这时候我们现在的标准治疗方式是定期要喷那个类固醇，定期喷。然后真的你有状况的时候，再喷那种让你的气管扩张的。那现在有一种新的是2个合在一起的，就是你直接可以这样喷，那这样才保护你的气管，否则你的气管吸到冷空气，它就会缩开，很敏感。那如果你在一个感冒痰一多，你就一样也是那个咻咻声就会出现。酷酷嫂这当中其实因为气喘这个病因其实占很多，所以我们刚才说，乙酰加低少，乙酰加低贵宾少，乙酰加低荤少，乙酰加低黑菇少，这就规定在黑菇少这个气状，对，黑菇少气喘的，对气喘。我女儿小时候也是，就像看可怜啊，她这个都遗传到我，所以她小时候真的是有在喷那个，但好像后来长大也就。对，就说青春期啦。我们常说你在青春期之前把它度过，然后青春期这段时间好好顾身体，好好运动。我特别强调身体够后爱运动，或许过了青春期之后就会好。真的运动改善蛮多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感冒，当然对。这种话不能这样讲，不能讲，讲了就会出事。我觉得运动真的还帮助蛮多的，对啊。你最久有咳多久？因为我已经习惯咳嗽这件事，从我小时候到长大，所以我大概知道他咳的那个咳出来的声音跟感觉，他是这次是严重的，还是就是轻描淡写的过去。所以有时候可能1个礼拜我就觉得，所以你有时候在家里咳一咳这样，严重哦。对，真的会有感觉。有时候你咳一咳，我想说这次蛮严重，要去看医生哦。可是我约莫都在咳1个礼拜，我觉得没事，我就不会看。但是有时候拖到1个月，我觉得这次有点严重，你咳到我快烧瞎，就是那个感觉味道不对。你知道咳嗽有味道吗？
就你在咳嗽的时候，每一次咳嗽的味道都不一样，然后你只要感觉到那个味道不一样，你就说我要看医生了。大概是什么样的味道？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咳嗽味道我讲不出那个味道是什么味道，是那种体内的一个病毒还是什么的。我帮雨柔讲了，应该是这么说啦。如果你本身是鼻窦炎的人，鼻窦里面那个鼻涕会有带点苦臭味。如果是从支气管出来，刚刚有那种像邮差绿、北女绿人的话，那个痰我告诉你，那个痰也带苦味。那这边给大家个观念，咳嗽超过2个礼拜，一定要去找医院、基层院所或医院要照 X 光。因为我说实在，台湾对肺结核这一块还是非常注意。然后再过来，台湾有个习惯哦，都觉得看医生哦，1帖要见效，3帖要根除。很多医生这个吃了1次不好，就想要换家。给他一个观念，如果你看一个医生感冒看了3次，你可能3天或4天回去看，看了他快1个多礼拜都没好的话，你再跟医生讨论说是不是要做一些其他